明明没感冒，喉咙里的痰却像赖上了，一吹空调咳得直不起腰，出门迎风眼泪哗哗流，你是不是也被这些磨人的小毛病缠上了？别不当回事，这多半是你的肺和脾在悄悄闹矛盾。咱们身体里，脾是垃圾清理工，肺是防护罩门卫。要是脾泛滥，身体里就会攒一堆湿乎乎的废料，这些废料变成痰，全堵到肺里。这就是为啥你喉咙总不清爽，老想干咳却咳不出多少东西，而肺这个门卫要是没劲儿，那可就麻烦了。空调的冷风，外头的热风一吹，防护罩直接破个洞，外邪顺着窟窿往里钻，咳嗽立马就加重，越吹越咳得厉害。就连出门迎风流泪，也不光是眼睛的事儿，肺还管着皮肤、毛孔这些小门户，肺虚了，风邪就顺着门户钻进来捣乱，眼泪自然就收不住，风一吹就哗哗流。想让这俩好搭档重归于好，其实不难。少贪冰，饮凉食，吃点山药、南瓜帮脾打工。日常多拍拍胸口顺顺气，帮肺攒攒劲儿。先把这俩哄开心，那些粘人的小毛病才能悄悄退散。欢迎大家关注、点赞、分享。